全天的门诊。哎，出完一天的门诊啊，回来整理工作的记录，给咱们的粉丝朋友们再唠叨唠叨。其实都是老生常谈，有关处理的话已经都不知道说过多少遍了啊，很多朋友已经不听了，估计的静音就光看过瘾呢。有一些呢，还有一些新朋友啊，这个该说的还是得说的。今天这期全是普通的丁宁栓塞，我感觉到不了牛肉干的程度，因为成色一般，这个比较的疏松啊，这个就是一个你说它硬吧，它一下出不来；你说它软吧，它还羞羞答答的，似断非断，所以这种质地比较烦。你要不就结实点啊，钩子 K 住以后，就像一个酒瓶塞子一样的崩出来。你要真是实在表勾不住啊，拿吸引器也行。这种就是吸引器吸不住啊，钩子勾的话，你看它还碎啊，糟的这是吧？这玩意儿像什么？像一个被压紧一点的肉松这种感觉啊，就被一个2斤大胖子坐一屁股这肉松，就这种感觉，你知道吗？半紧不松。这玩意儿吧，我叫偷懒也行啊，回去点药去吧，泡几天过来啊，泡后边有一个就是在别的地儿点药了，但是人家大老远来就奔咱这来的，稍微的花一点点时间吧。到这口这又碎了。这种是自身的丁宁产出量过于旺盛，加上威尔道的这个叫什么自洁功能的薄弱，这个清理完以后皮肤外观是正常的。这个自洁功能单看这个皮肤是不太容易，特别是丁宁栓塞，外观是跟正常人一样。如果是单质瘤啊，破坏严重的可以，这个骨骼形态都有变化啊，皮的表面也有。刚才那个呢，多少还有点不舒服的感觉，有点闷啊。像这种啊，就真的是没啥感觉。这人好像是体检的时候发现，医生说：“哎呦，你这耳朵里东西堆的有点多了啊，去门诊处理一下。”哥们就来了，哥们一脸狐疑，说没啥感觉，因为它边上有缝啊。这耳朵人的这个听力就是这样，能耳道这个空间啊，它但凡是有点缝，它就能进声音，所以它也不会有太多的感觉啊。跟平时什么卫不卫生啊，半毛钱关系都没有。这种情况，老人、年轻人、小朋友啊，它是有一个概率，在不同的年龄段可能稍微有一点点差异啊。小朋友和老人会相对多一点啊，小朋友比老人要更多啊，年轻人相对少一点。跟年轻人的皮肤的这个功能啊相对正常，然后年轻人运动量多啊，相对年轻人怎么着活动也比老人多吧。这个我说的是就是大面积人群啊，不是说个例。那现在有一些咱们老说这个，就这个宅男或者宅女啊，那胖的也不少，那运动量可能还不如老人呢啊，那是另外一回事。这都是普通的丁宁栓塞，拿掉以后，一个这种丁宁栓塞比较的靠外，清理掉以后啊，里边深处都是正常。这个就是泡过啊，别去别的地儿看了一眼，医生说你这东西不少，回去点药泡吧。
结果他点之前还没什么特别感觉，点完以后感觉听不见了，害怕了，就跑过来了，就没敢再去前面那家医院。其实这倒是一个正常现象啊，原来比较疏松的时候，它有缝有坎儿，这声音还能传一点。像这个一站全部泡开，就全糊在里头了。这种泡法胀开以后，就基本上就跟我那种叫什么之前说的这个饱和式公鸡的感觉会有点像，全闷在里头了。这还有根头发。饱和式公鸡那个药膏吸收还是比较快啊，所以很快这个闷毒感就能消退啊。这玩意儿，这种泡发的牛肉、注水肉啊，我管这些东西叫注水肉。泡发的这玩意儿糊在里头，有时候挺长时间下不去。当然你有时候2、3天抓紧时间去医院，冲掉也行。但有的时候这个泡的不是很好，这个病例冲洗应该问题不大啊。对啊，冲洗还有个问题就是你万一鼓膜有穿孔，这就挺头疼了，直接就把东西全都冲到鼓膜里去了。所以原则上是能有条件做负压吸引的，尽量不要上来就采用冲洗。当然你确实没办法，那就撞大运了，那属于因为好在穿孔的人比较少啊，这边头发通过吸引器清理走。这一块注水肉啊，有日子没有外耳道胆脂瘤了啊。这个新发的复诊的最近没有，不知道下礼拜会不会。这东西可遇不可求啊，有时候赶上了，连一天能碰到2、3个啊，那个是比较消耗时间和消耗体力的。其他的叮咛也好啊，异物啊也好，这个都很简单处理起来。在门诊处理时间最长的就是这个外耳道胆脂瘤，你真碰上比较难的，一个病例消耗1个钟头也是有可能的，还未必能够清理完。这人是双侧啊，他两边都是，他那边点了药，这边他没点，这边所以就注水注的不够好，但是也是属于这种粘块状的，吸是没吸了啊，这比第一个那个还松啊，这个属于一个100斤的胖子做了一屁股的肉松，或者是一个什么枣泥馅儿之类的，这个还不够干，这个有点湿。丁宁的组成成分大部分我们皮肤丁宁腺体分泌的油脂啊，还有一些电解质之类的脱落，包括混杂的上皮脱落的一些毛发这里面很多啊。我感觉像小的时候家里边那个猪肉买的猪肉肥肉的时候炼出来那一大油，那个油渣似的，有点那劲儿。炼大发以后，就那个油炼出来了以后，那种感觉，有点发黄的那种。有的是白的，但有的肉不知道为什么，不知道是不是跟猪的品种有关还是什么，有的是发黄一点的油渣，有的就偏白的。这个属于有点发黄的。现在的好像没人搞那个了，以前家里买肉有时候特意买那个带点肥的回来炼油，那时候还吃那个东西呢。现在想想，这东西是不是里边有致癌物啊？高温的这种猪油渣，当然那东西比这脆啊，这个这个不够脆乎，这个软塌塌的。
起伏都是正常的啊。鼓膜是比较标准啊，上面有个这个反光的光锥。沃尔道丁宁栓塞啊，今天就都是这种很普通的啊 ，so easy。好，今天的视频好像是不是就到这儿结束了？